at Neuralink are heartbreaking. I mean, they'll send us just tragic, where someone was sort of in the prime of life and they had an accident on a motorcycle and someone who's 25 is it can't even feed themselves. And this is something we could fix. But you have said that AI is one of the things you're most worried about, and that Neuralink may be one of the ways where we can keep abreast of it. Yes, there's the short-term thing, which I think is helpful on an individual human level with injuries, and then the long-term thing is an attempt to address the civilizational risk of AI by bringing digital intelligence and biological intelligence closer together. I mean, if you think of how the brain works today, there are really kind of two layers to the brain. There's the limbic system and the cortex. You've got the kind of animal brain, which is kind of like the fun part, really. That's where most of Twitter operates, by the way. Yeah, I mean, I think like Tim Irvin said this, like we're like somebody stuck a computer on a monkey. Right. So we're like if you gave a monkey a computer, that's our cortex, but we still have a lot of monkey instincts. Right. So, which we then try to rationalize as no, it's not a monkey instinct. It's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开心猫。今天我们要讲的是埃隆·马斯克的故事。这个被称之为改变世界的天才这样的一个男人呢，他是怎么样以父亲的身份去面对他第一个孩子变性的这样一个重大的人生转折。我们知道这个过程呢，应该是一个充满了挣扎、充满了爱和误解和成长的过程啊。我们知道马斯克呢，他这个人呢，这个名字呢几乎是无人不知啊。他是特斯拉的掌舵人 ，SpaceX 的梦想家，是 X 平台的革新者啊。他的生活呢似乎都是跟这个一些比较宏大的事情啊，比如说要移民火星还颠覆了这个交通，还有呢连接人类意识这样的一些大事挂钩。然而呢，我们知道在这些耀眼的光环的背后呢，他首先是一个父亲啊，一个有着至少现在有14个孩子的这样一个男性啊。那我们今天聚焦的就是说他的长子，也就是说曾经的这个哲威尔亚历山大马斯克现在已经变成了是薇薇安詹娜威尔逊啊。我们知道在这个当薇薇安在18岁的时候呢，选择变性啊，并且呢要求改名字，公开表示希望跟他的父亲埃隆·马斯克断绝关系。这个决定呢，不仅震动了这个马斯克的内心，而且呢，也引发了全球媒体的热议啊。有人指责他，当然呢，有人同情他，有人呢试图要解读这对父女之间的现在称之为父女之间的这个裂痕。但是呢，面对着这样一个变故的话，马斯克他是怎么样去面对的？如何去应对？他又是如何在争议的痛苦当中呢，去延续他对他孩子的对这个老大的爱啊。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如果说我们要理解马斯克面对的这个薇薇安变性的反应呢，那我们首先要回到马斯克的原点他的起点。马斯克的童年呢并不平静。在1971年，他出生在南非比勒陀利亚出生在南非。他父母呢，在他9岁的时候呢离婚听说是就是说他的父亲就是会有家暴对他的马斯克的母亲就是进行家暴马斯克的母亲也是一个非常优秀的一个人才杰出的女性，如果我们有机会再来说她所以说马斯克呢在选择呢随着父亲生活，但是呢那一段的时光呢其实并不温馨
从他的自传里边啊，当我看到他的自传的时候，可以看得到他是处在一个比较难受的这样一个阶段啊，就是他曾经也在采访当中坦言，就是在他的童年里面呢，充满了孤独和被欺凌的这样的一些不愉快的记忆。他父亲的严格又疏远他，让马斯克学会了独立，当然了，也埋下了就是说对家庭关系这个复杂的情感。因为很简单的就是说，他的父亲虽然说也是一个工程师但是对家暴对他的母亲进行家暴，以及呢马斯克这一块的童年的这个在学校受到了这个霸凌，其实对马斯克的影响是很大的是很大的。那到底这种童年的记忆，同样的记忆往往是很深刻的，对他的跟相处就是比如说跟他的第一个孩子在相处跟他的妻子中国妻子在相处，肯定必然产生深远的影响。2000年，马斯克与加拿大的作家贾斯汀·威尔逊结婚，他们迎来了第一个孩子，也就是内华达亚历山大·马斯克。但是呢，这个孩子呢，命运给他们了一个沉重的打击内华达在10周大的时候呢，因为这个婴儿猝死综合症就去世了。那这个悲剧呢，让马斯克夫妇呢陷入了深深的悲痛马斯克曾经说过，这是他人生当中最痛苦的时刻之一为了填补为了填补内心的这个空虚叫空缺吧所以说他们后面又选择了这个试管受精2004年，双胞胎儿子格里芬和哲威尔就出生了。2006年，3胞胎达米安、凯和萨克逊等等就降生了。当然呢，我们知道哲威尔这个以 X 战警当中的哲威尔教授命名的男孩，其实可以看得出他承载着马斯克对未来的希望。他曾经笑着说道孩子的名字寄托了他的科幻的梦想。除了我们说前面那个就算夭折的孩子吧，那这个哲威尔算是马斯克的真正的第一个孩子，对吧？那父母往往对老大是寄托了极大的希望的，是不是？基本上每个家庭对老大的话，其实就是寄托了就是比较高的这个期望值然而呢，幸福的家庭就是没有持续多久2008年，马斯克跟贾斯汀就离婚了，孩子就由双方共同抚养。离婚之后呢，马斯克也投身到他的事业去，特斯拉和 SpaceX 的压力让他分身乏术。其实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已经可以开始展现出来，就是说哲威尔已经面临的一个就是离婚，就是说父母亲的离婚，对吧？还有一个就是父亲的缺席所以说孩子们更多的时间是跟母亲生活，那马斯克的陪伴呢就变得非常的稀缺了缺席的父亲，其实从某种角度来讲，也能就是有点算是用中国的话来讲，就是丧偶式的婚姻这就为了他日后呢，马斯克跟这个哲威尔，也就是说薇安，他的关系呢埋下了隐患至少呢已经埋下了隐患了。尽管如此呢，马斯克对孩子们的爱呢，就是说也是尽量做到不缺席吧，也算是尽量去做。相对来讲，肯定是没那么好但是他也是主要的方向也是有把握了，比如说他为这个孩子们创办了小型的学校星际探索希望他们能够接受一些独特的教育因为我们知道马斯克对这个教育他有自己的见解以后我们有机会再来深入说。
他会抽时间带孩子去旅行啊，打游戏啊。马斯克他也是个游戏狂哈，甚至呢在推特上分享了跟这个儿子 X 的温馨的瞬间。当然我们说这个相对这个哲维尔来讲啊，相对薇薇安来讲，这些都是比较后面的事情哈。马斯克他说：“我爱我所有的孩子啊，我爱我所有的孩子。”这句话是他面对外界质疑时的坚定的回应。他表达出这句话，可能就是说我们说了，就是因为他有10几个孩子嘛，那又老大又变性，所以说可能会遭受到质疑。所以说他有说到这样一句话，就是我爱我所有的孩子。其实作为父母的话，他肯定是会想要尽量去爱每个孩子，每个阶段爱每一个孩子，对吧？但是我们说手指头伸出来是有长短的，有时候是我们在可能就是说在养育子女的路上呢，跟这个事业上的冲突、时间分配等等是有不一样的啊，可能有长有短。但是呢，就是说那个心是想要去做得更好，但有时候也许就是怎么说呢？心有余而力不足啊，心有余而力不足，没办法做到，就是说一个父母一对父母去面对一个孩子或2个孩子那么的充分，这是肯定的、必然的、不可否认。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2022年的4月份，2022年的4月份，哲维尔就刚刚好刚满18岁3天他就向这个加州法院提交了一份申请，就是决定将性别从男性改为女性改名字就叫薇薇安·詹娜·威尔逊·贾斯汀的姓氏。他在申请的过程当中写到，性别的认同，还有一个就是以及呢，我不再与生父母，也就是说不跟马斯克生活在一起也希望呢不以任何方式或者是形态或者是形式与他存在联系的事实。他想要撇开跟马斯克的所有的关系这个消息如同晴天霹雳如同晴天霹雳击中了马斯克。其实作为一个我们对这个心理学儿童的这个发展成长过程当中来看呢，我是很能理解，就是说他这个大儿子面临的这样做出这样的选择必定跟马斯克是有非常潜在的，就是说密不可分的这样一个因素在里边薇薇安呢的选择呢，不仅仅是个人身份的这样一个转变他更是对就是说他们的父子关系或者是父女关系这种就是公开的直接否定掉了当然呢，媒体就蜂拥而至，标题呢耸人听闻。比如说举个例子，比如说马斯克的长子变性了，与父亲断绝关系世界首富的家庭危机。马斯克呢这个时候能做什么？此时呢他只能选择沉默只能选择沉默。如果说了解马斯克的人应该会知道，马斯克就是这对于就是一个就是说比较喜欢掌控全局的人来说，这无疑是一场失控的危机。因为马斯克相对来讲他是比较喜欢去就是掌握那个主动权的。比如说包括给他写这个马斯克传的这样一个人去找他的话，他写完出来的所有的文稿的话，马斯克他都要亲自的过眼一下，他要把握一下他被写出来的书是什么样子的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得到，他是一个习惯掌控全局的人马斯克曾经说过，他尊重个人选择，
但是呢，他对跨性别这样的一个议题的看法呢，其实是又复杂，而且又充满矛盾的。他在2020年发推文说，我完全支持跨性别，但代词是个美梦，是个美学噩梦。就是说他的这个代价的话还是蛮高的啊，蛮高的。他也公开支持就是佛罗里达州的反性别的教育法案啊，反性别的教育法案，引发了 LGBTQ 这样的一些群体的批评。我们知道这个是一个各种各类，就是说其他的群体这样的一个各个的这个大字母的缩写哈。这些言论呢，让外界猜测他可能是无法接受薇薇安的决定，也就是无法接受他大儿子变性的决定。这不用想，任何一个妈妈的话，任何一个爸爸的话，基本上面对自己的孩子，特别是老大选择这样的一个变性的行为，你想一下，那是教育多大的失败啊！至少就是家庭出现了多大的失败，父母亲这一块教育是没有到位的。但事实呢，远非如此的简单，因为马斯克的沉默并非是冷漠，而是就是说父亲在面对未知的茫然啊，他需要时间来消化，需要理解，更需要跟他的女儿沟通，更需要找到这样一个桥梁。所以说，养孩子、生孩子容易，养孩子真的不容易啊，真的不容易。那作为一个就是说在各方面就是有突出了这样的一个成就的马斯克呢，在面对了他孩子的这个叛逆的时候，做出变性这样一个残酷的现实面前，也无能为力啊，也是无能为力的，这就是无奈。有些事情是钱解决不了的啊，而是需要你去在事情还没发生之前，你就要去预防。在教育孩子这一块的话，就是说孩子一出生的话，就父母其实就应该尽量的，就是说创造一个温馨的家庭，然后呢陪伴孩子的成长。我在日常的生活当中呢，都是会强调，就是说跟朋友啊或者是同学啊，我们也会强调这些。我会强调就是说，因为像在中国大陆的话，有些妈妈的话就是或者是爸爸或者妈妈，他会把孩子生完之后就给公公婆婆带啊，各种各样，甚至就是说远距离的根本就没有带在身边，一年才见1次2次面的那种。我就发表我自己的意见，孩子在成长的过程当中，当你不付出的时候，当你该你付出的时间里面你不付出，那迟早是要还的啊，迟早是要还的。我对的身边的人不止说过几次这样的一个事情，这样同样一句话类似的表达。当然了，像我对我自己的孩子的话，就是我的孩子一出生到现在，我从来不会，不管是哪一个孩子，我不会让他离开我的身边的，哪怕就是任何工作，我都会先放下啊，要么就先放下，要么就是边做边干边陪伴，这是必定的，也是必须的啊，也是必须的，不然的话就是后面的代价，说实话很难去承担啊，很难去承担一些不必要的代价。那面对了这个大儿子的变性，变成了这个薇薇安，泽威尔变成薇薇安之后呢，马斯克的应对，我们来看一下，薇薇安他公布了这个决定之后，马斯克的第一反应就是保护他的隐私。马斯克对媒体说就是说他不想成为公众人物。我认为捍卫他，这个他指的就是他现在这个大女儿了，对吧？捍卫他的隐私权很重要。你看一下这些话，这番话看起来是很平淡，对吧？但是也透露出他对这个孩子的保护欲啊，父亲爱孩子，还是很强烈的啊。他不愿意让这场家庭风波呢变成了就是公众的谈资啊。但是私底下呢，马斯克的内心，他的内心呢并不平静，
2024年的7月份，他在接受心理学家乔丹·彼得森采访的时候呢，首次袒露他的心声。他说我基本上是被骗去签署文件的，也就是说他那个薇薇安的那个文件。他说当时是在疫情的期间，情况比较混乱，有人告诉我如果不这样做的话，他可能自己会自杀这个是马斯克面对着这个心理学家乔丹·彼得森采访的时候，就是非常坦诚的说出这样一些话。马斯克提到的文件呢，就是我们说的这个薇薇安16岁的时候接受青春期阻滞剂治疗的同意书这个就是比较专业的这一方面的哈。马斯克的声音呢是带着颤抖的这样的一个方式他说我失去了我的儿子泽维尔死了，被觉醒病毒杀死了他用死这个词呢引发了巨大的争议。其实我们也能看得出，就是说一个父亲面对这样一个事情的那种心受到了多大的打击那紧接着就是他的薇薇安呢，就是迅速的反驳，就是说面对着他说死了这个事情的时候呢薇薇安是这么说了，他说马斯克在撒谎，我还活着，他知道我在做什么。当然呢，外界也有人会指责马斯克冷酷甚至否认呢女儿的性别认同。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绝大多数的父母还是真正的能够做到要去接受的话是少数的我们来试图的就是说想了一下，就是马斯克他说的这个失去或许不是说对薇薇安存在的否定，而是说我们刚刚说到了这个父子面对这个父子的关系破裂，或者父女这个关系破裂这种哀叹他曾经说过薇薇安的变性让他感觉到就是背叛，认为呢自己呢是被误导了，签下了可能会影响他这个薇薇安未来的文件。而这种痛苦呢，其实就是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一个父亲对这个未知后果的恐惧对这一方面的恐惧。尽管如此呢，马斯克并没有完全关闭，就是说他跟他这个孩子沟通的大门。比如说包括其他的孩子，他也是就是说尽量的抽时间去陪伴。在2022年呢，他带着4个孩子去拜访教皇要试图通过这个家庭活动呢重建联系。他在 X 平台上面写道父亲节快乐，我爱我所有的孩子。这句话呢简单的祝福，也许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他对薇薇安的间接的这个喊话吧。因为他这个大孩子大儿子大女儿就跟他就是基本上就不联系不爱联系所以说无论这个薇薇安是如何选择的话，他依然是他的父亲，这应该是马斯克想要表达的那后面的话，马斯克他还采取了更加深层次的行动。比如说他就开始呢就是反思教育的角色认为呢薇薇安他是决定是受到这个加州学校进步主义的洗脑的影响。比如说他在自传当中写到，薇薇安在洛杉矶的贵族学校有一个十字路艺术与科学学校，接受了激进的这个性别观念还有呢，这促使了他将 SpaceX 总部呢也就把它迁到了德克萨斯州反对加州的这个性别法案，试图呢从政策层面来保护其他家庭受到类似的困扰。所以看得出来，马斯克面对的这个老大这个
变故，这种变故性别的变故包括要跟他断绝关系这样的一个事情，他真的是难以接受。当然呢，在每一对父母其实都是第一次当父母，对吧？都是第一次当父母。为了避免这样的一个其他的后果再产生的话，我们可以看得出马斯克还是会尽量的去维护保护他后面的这些孩子，也是尽量的去就是说修补他跟第一个孩子的关系。好，我们可以看得到，马斯克的这个父爱呢，相对来讲是比较隐秘的，而且是很深沉的。比如说，可以看得出马斯克的父爱，或许他不像传统意义上的这种比较温情的表达，但是呢，他以自己的方式存在。比如说面对着这个薇薇安的变性，他没有公开指责没有强迫他去改变而是选择尊重他的隐私，给他空间这种克制呢，在他的眼里也许是爱的一种表达。就是说实话，孩子的青春期呢，他会说，哎，我需要一个空间所以说面对着这样的话，马斯克也只能就是说用这样的给他空间，让他去消化一下。像有的时候我在面对着孩子的不同阶段因为老大、老二、老三、老四等等，他们会不同的年龄有不同的需求。那像老大的话，就是有些事情他毕竟是长大了嘛，他会有自己的看法，或者是遇到一些挫折的时候，他如果不想跟你说的话，他会跟你讲妈妈，那我需要一点点空间，等我消化完之后我们再来讲等等。那这个时候呢，作为父母呢，我们是又担心，但是呢也只能就是说先给他空间，稍微等一等，再去那个什么，稍微等一等，然后再去了解一下并表达关怀那马斯克估计也是这样一个模式。更重要的是，马斯克他从来不掩饰对孩子们的一些牵挂可能是从老大那边学到了，说现在就是更加的会表达去。他为孩子们设计了独特的这个教育环境，就刚刚我们说到了，他希望呢，他的孩子能够远离外界的压力，找到自我。他曾经说过，我想让孩子们在真实的世界当中去学习。但是呢，也许呢，我应该让他们在星际探索读完高中，然后呢，这些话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好像能感觉到他是在对这个薇薇安成长环境的自责因为老大的时候，当时的话，我们刚刚有说到，就是说更多的就是他的母亲他妈妈带的应该会多一点。马斯克面对自己在这个创业的话，花的时间是比较少然后还要就是说孩子去外面接触了世界，他可能就是掌握的信息比较少，没有及时的去更正、纠正，或者是保护好他。所以你看他说到了，就是说他希望他的孩子在他所创办的这个独特的教育环境读完高中之后这样的话真的是前车之鉴吧，应该是这样子，然后来保护后面这些孩子。好，2023年呢，我们可以看得到，在马斯克的自传当中，我们可以看得到他以薇薇安的裂痕呢，是他就是说继这个算之前的那个内华达那个夭折的小孩子之后的最大的痛苦他写到就是说，在那个自传里边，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中英文你都可以看得到，他说我多次向他示好，但是呢他不想和我在一起这种坦诚呢展现了一个父亲的脆弱，他没有选择逃避，而是直面伤痛，试图寻找和解的可能。
那你说有没有可能呢？其实就是像这种的话，已经是那么大了哈。这个时候呢，如果你真的再继续花时间，是可以的，是可以的。像以前，这就让我想起到以前，就是我们有一个身边的朋友就是说孩子到高中了，特别是还是女孩子哈，会叛逆。那叛逆的话，学习也会下降，然后作为父亲要怎么办啊？说实话，是唯一的一个孩子。那我说，如果你想真的关心他的学习的话，你用嘴巴说话是没有用的，因为你之前基本上没怎么管，而且现在已经是高中了啊。你唯一的话就是陪伴，你必须得陪伴，因为以前他也是忙着这个事业，然后就陪伴比较少。那孩子就是，孩子就是父亲陪伴少的话，其实对孩子的影响，特别是在后期的影响是蛮大的蛮大的。因为小时候这一方面的缺失，然后到长大之后，他会慢慢的露出他那个露出他的那个问题出来特别是在青春期更是要命的。青春期的孩子的话，浑身都是力量，而这个力量的话，不一定是往正道上走不一定是往正道上去走的所以可能也是给我们一个也是一种启示吧。这也让我想到了像其他的一些明星的孩子比如说成龙，对吧？他的自己生的儿子是不是也是会有吸毒各种之类的，然后自己私生子那个女儿那个小龙女也是不管不顾，还不是一样出现的。这都是父亲缺失的这样的一个表现缺失的一个表现当然呢，我们也看得到马斯克呢，在行动当中呢，也是想要继续去延续他的这种父爱的。他持续的为他们的孩子提供这个经济上面的支持，确保他们生活无忧。对于首富马斯克来讲呢，他的物质财富真的是非常 OK 真的是非常 OK。我记得有一次他好像是在这个推文上晒出了他那个钱的那个数量，我们还得停下来好好去数一下那个数字有几位数。我现在忘了几位数了但是都得停下来慢慢去把那个数字1、2、3、4、5、6、7、8、9这样去给它数下来，到底是达到了多少个亿的美金呢？真的是物质上方面是没问题，经济方面是没问题尽管呢，薇薇安公开表示说不愿意那个继承他的财富马斯克呢，他在他的信托基金里边呢，依然为这个薇薇安保留了一份保障这不是说炫耀财富吧？对于马斯克已经不需要去炫耀财富了。其实恰恰可以看得到，就是说他对他的孩子，作为一个父亲，对他孩子的未来，他的一种默默的守护当然，我们也可以看到，比如说有一个动人的一幕最动人的一幕发生在2024年的8月份薇薇安在社交媒体上就是说指责马斯克冷漠自恋称他就是说连环通奸者。就面对着这样一个攻击呢，马斯克没有反击而是选择了沉默他在 X 也就是说在 X 这个平台上面呢写道，如果我们都少一些批判，那这个世界上会更美好这句话呢也许就是说是他对女儿的宽容，也是对自己的期许吧你说他的女儿薇薇安说了，有没有存在这样一个现象，就是说在孩子的眼光里面，父亲的一任妻子，那在孩子的眼里是不是这样的一个形象呢？站在成年人的世界里面，就是说比较成熟的世界里边可能能理解。可是呢，对于一个就是说在成长的过程当中，父爱缺失这一块相对来讲缺失，然后又出现这样一个接受其他的思想完之后呢，再来这样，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平安的去度过他的童年的，平安的度过他的青春期的。那这样的话，到他成年的话，他对父亲的这个现实的判断有他自己的观点这无可厚非
无可厚非。那我们可以看得到，马斯克跟薇薇安的父女这样一个关系呢，没有童话般的结局，但他好像肯定也没有结束因为这个父子之间这种裂痕呢，或许呢，需要时间需要时间，但是这个时间里边呢，除了这个时间的这个来弥合之外呢，父亲的这一块的采取了积极的行动，哪怕就是1次、2次、3次、4次，主动的去示好，主动的去跟他去吻合的，就是说去弥补的话，还是有效果的，因为孩子会看在眼里的。虽然说他嘴巴里面说我不愿意，我不喜欢干什么，我不想跟你有任何关系，但是你去做，他能看到眼里他能看着，而且他也很需要，从他的这个这个身体、心理跟思想，其实他是很需要父爱这方面采取实际的行动去跟他来表达爱的存在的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当然说马斯克他从未放弃希望他有一次在2024年底的时候有一次采访，他说我爱我的孩子，无论他们做什么选择。这句话我们可以看得到，他应该是做父亲的底线，而做什么选择更好的选择、更差的选择，他都得接受我们可以看得到他的话语都是在表达了这个对这个薇薇安的爱那不管怎么样，就是说永远割不断的就是说父子之间的爱吧但是这中间是有矛盾在的，看如何去处理看如何去处理。President Trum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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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ust for a minute! President Trump, just for a minute! Just 1 minute! President Trump, for a minute! Elon! Well, you'll see a good new video of Trump just with the kid. That's how. 所以说我们说面对着薇薇安的变心呢改变的就是说马斯克对这个世界的看法，他开始更加关注这个教育政策和社会思潮，试图呢从根源上来保护下一代。他的政治转向就是支持更加保守的一些政策。他像他以前的话，我记得特朗普上台的时候，第一次的话他是没有支持特朗普的，然后到现在的时候，第二任的话他是强烈的去支持强烈的去支持。这或许就是说跟对这场家庭风波的一种回应吧，他希望创造一个环境，让孩子们可以自由的选择，而不被外界观念来裹挟。当然我们也可以看得到，就是说特朗普在教育孩子这一块也是非常优秀的，也是非常优秀的。虽然说有很多人会去骂特朗普如何如何，但是你应该从特朗普的孩子来看，他至少是一个优秀的父亲至少他是一个优秀的父亲，不然他的子女不可能如此的优秀，对吧？包括他的后代个个不单单颜值在线，而且呢这个实力也非常在线当然说如果说英雄惜英雄的话，那可能我们在这个现实生活当中的话，看到马斯克跟这个川普走在一起，并且共识一些事情到现在比如说他成立这个
美国的政府部门这个效率部由马斯克几乎是免费的，就是说来执行啊，放心的，马斯克拼命的去帮那个川普来拉选票，助他当选，包括当选完之后呢，他去帮政府减少这个其他的浪费等等来整顿，可以看得出马斯克是得到了这个川普的非常的重用。但是然后呢，马斯克也希望就是说，川普这个保守派的这样一个代表呢，能够就是说让美国更加美好啊，更加伟大，更加美好啊。那不单单是国家，涉及到家庭、社会，然后在国家，对吧？所以说大人物，小到家庭的小事出现变故真的是受不了。然后大家庭的国家呢也如此啊，也如此。家庭好，国家好，国家好了，家庭更好，就是这个意思。好，所以说你看他们两个人都在做为他们自己的家庭，为他们自己的国家在做他们认为正确的事情。与此同时，我们知道就是说，当时的这个薇薇安呢，她也在用自己的方式在发声。她比如说，她会在中国的这个 TikTok 上面呢分享她的生活，而且呢表达对性别平等的支持啊，就是说我有这个自由。你看一下像美国这块也是有些州它是支持的，对吧？那像澳洲的话，像这种性别的这方面等等，就是说一些比较少数的这样特殊的一些人群呢，他也是能够得到比较宽容的对待的啊，比较宽容的对待的啊。所以我们也能看得到，就是说薇薇安的身上，也就泽维尔身上呢，他的勇敢，某种程度上其实也是继承了马斯克的他的坚韧，对吧？哎呀，就是这基因的强大你会发现很多事情能够决定你的基因，往往决定了85%啊，这个数字可能是一个概率啊，但是可以看得出基因的强大啊。所以说或许有一天呢，他们会找到彼此的这个平衡点啊，能够重新拥抱，这是必然的，也是我们喜欢看到的啊，也是我们希望看到的。朋友们，今天我们讲了这个马斯克的故事，就跟他这个大儿子变现的事情呢，我还是比较喜欢，就是说静下来好好谈的，因为对这个孩子的发展教育这一块，我很感兴趣啊，也很感兴趣。当然了，马斯克也是我，以前我在中国大陆，我记得是2018年。我从2018年左右的时候，我才知道有马斯克这样的一个人，我才知道有这个 SpaceX， 我就当然知道 SpaceX 这一件事情。当我知道之后呢，我就拼命的去，就是说寻找所有的资料，去找这个马斯克，了解他的童年，了解他的妈妈，了解他的父亲，了解他的家庭，了解他做的事情，以及了解他的婚姻，了解他的孩子，包括了他的一些动态，我都喜欢去关注，从来没有说去。以前像青春期的时候，人家在追星，我也从来不会追星，没有任何一个人我会去追星的，除非就是说小时候看的这个台湾的歌仔戏杨丽花，我喜欢她啊，那这个杨丽花剩下的就是说再也没有就是说任何一个人物，哪怕就是说他做什么事情再多么的优秀，我都不会说成为就是我追星的这样一个英雄吧。但是就是马斯克看到这个之后呢，我就不是说漫无目的的去追星，就是说打心底里边去是超级的，就是说敬佩他当然我敬佩为什么他会这样子，那我就会去了解他的家庭，他的父母，他的家庭，以及包括他的成长包括他的自传等等所有的事情那后来的话，当然就是我学了翻墙之后呢，了解的信息就更多了以及呢就是说现在就是说从中国大陆走出来之后，要了解马斯克的事情，要听他的这个演讲的话就更多了。我经常会我记得当我在听这个英语马斯克在演讲的时候，他的英语我一直听不懂，就是说费了很大的力气。像川普的话我就比较容易听得懂，那马斯克的话我真的听了很久，也比较费力可能后来我就感觉到，一开始因为我拼命听马斯克的嘛，我在想可能是他的语言表达这一块是不是相对来讲比较不那么的清楚反正就是感觉有一种口吃在里面，多多少少有吧。
但是特朗普的话就非常的清晰啊，非常的清晰。就是说在面对的，就是说讲的自己比较喜欢的、崇拜的这样一个英雄吧，那好像话就会比较多哈。那马斯克的跟他孩子这个大女儿的大儿子的这样的一个故事告诉我们，其实爱从来都不是完美的，都不是完美的。他也许这个过程当中呢，是处在一个挣扎的啊，中间还会有误解的，还会有一种沉默的，像沉默的这种守护。面对着这个薇薇安的变形呢，马斯克呢没有选择逃避，对吧？而是用自己的方式呢去面对了，尊重他的选择，反思自己的不足，为他的爱保留这个爱的空间啊，爱的空间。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说他不是一个非常完美的父亲啊，他很忙碌。你看他的这个工作效率、工作时间啊，可以看得到啊，他的工作时间表，还有呢就是对他的一些争议，以及呢他的直言不讳，都让这份爱显得非常的复杂。但是呢，正如他在星空下的追逐梦想一样，他对孩子的爱也如这个星辰般深邃，而且呢永恒啊。那如果说我们还有时间的话，以后呢，我还会再讲一些就是说关于马斯克的其他的事情，因为我对这个孩子的教育就是说比较感兴趣啊，因此呢，就是说我先把他的这个马斯克跟面对的他这个大孩子出现了这个变故而采取的一些措施展示出来的行为呢，我们先来讲一下。当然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说马斯克后来就是说很清楚的，就是说去把这个什么连 Twitter 都给他收购了啊，连 Twitter 都是给他收购了，把这个改为 X 对吧？而且里边的内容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说整顿了很多啊，让这个平台呢变得更加的干净啊，变得更加的干净。这也许也是就是说马斯克在追求这个言论自由，在追求就是说更加净化的空间，为孩子他是所做出来的努力哈。在本期节目的最后呢，我们也来祝福一下Elon Musk 跟他的薇薇安，他们在各自的旅途当中呢，就是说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光，也但愿就是说每一份父爱呢，都能够在风雨后能够遇到了等来那一份温暖。那也希望就是说薇薇安泽维尔薇薇安呢，能够在今后的这样的路途上呢，更加的敞亮一点点。随着年龄的增长，还有就是阅历的加深，慢慢的不管如何，就是说父子父女能够坐下来好好去谈，好好的去别错过这样的一份旅程吧。感谢大家对我这个视频的支持欢迎在评论区分享到你的这个面对孩子或者是自己青春期，或者是面对你的孩子在青春期，你会有什么一些困惑呢？如果说面临的就是一些重大的变故，你会如何去处理当然呢，也希望大家就是说订阅我的频道，因为我是一个新手刚做才今天是11号我是2025年的时候今天12号我是2025年的3月11日才开始做这个频道的。那说实话，就是又要带孩子，然后又要去整这些文稿，然后还要录，还要剪辑等等还是感觉还挺忙的也许就是效果的话没有办法就是说跟人家的其他的大咖去比，但是我在尽量去做尽量做，就是从第一个比较粗糙的视频到现在好像是越来越好了。我也尽量努力的去学习，在边带孩子的时候边带孩子边做家务边做所有事情，也边来整这个频道，好好的去做好一个属于我自己的频道希望亲爱的朋友们，你能帮我关注我的频道评论我的频道，点赞我的频道我是开心猫，大树下的开心猫，谢谢你，我们下期再见。